女奥 VS 斗罗女神比赛唱奥特之歌，你更支持哪一边？支持黑暗女奥扣爱心，支持斗罗女神扣666，让我看看哪边人气更高。第一场卡尔蜜拉 VS 千仞雪，支持卡尔蜜拉扣111，支持千仞雪扣222。窗外飘落的细雨是不像你的泪滴，我们的关系进一步没资格，毕竟深爱过退一步却又舍不得，最痛苦莫过于爱不得忘不舍。想陪你翻山越岭，想陪你追着日落看星星，永远不落幕的电影，结束着我们的关系，等到我们老去。第二场卡蜜拉 VS 比比东，你觉得谁唱的好听？羞答答的玫瑰静悄悄的开，慢慢的绽放，它留给我的情怀，春天的树叶翻越大地等待，我在暗暗思量该不该将它轻轻的摘，最后是我一个人走过这片海，看着谁在对岸留下一句对白，听见爱或不爱心都已不在，回头再也看不见有你的那片海。第三场黑暗浮士德 VS 小舞，你更喜欢谁？当我和世界不一样，那就让我不一样，坚持对我来说就是一杆可杆。对爱我的人别紧张，我的固执很善良，我的手越肮脏眼神越是发光。喜欢谁就把谁的名字发表在评论区吧。